大家好，姚哥，在上个视频中，咱们探访了清朝入关后的第二座帝陵——康熙皇帝的景陵。这座景陵是在顺治、孝陵的基础上，又有了许多的首创。无论是在规制上，还是在丧葬制度上，都对后代的陵寝产生了重要的影响。在这期视频中，咱们走进景陵，继续聊聊这座帝陵里的秘密，还有这位墓主人的一生。在上一期视频中，咱们应该是走到这儿了，神道碑亭。碑亭内的石碑上刻写着康熙皇帝的庙号和谥号。咱们靠近去看一下。圣祖，和天鸿运，文武睿哲，恭俭宽裕，孝敬诚信，功德大成仁皇帝。在清朝，清太祖努尔哈赤的谥号是最多的，是我国谥法史上的最长记录，一共是有25个字。接下来，清太宗皇太极、清世祖顺治皇帝、清世宗雍正皇帝、清高宗乾隆皇帝、清宣宗道光皇帝都是23个字。剩下的这几位清朝皇帝，清圣祖康熙皇帝、清仁宗嘉庆皇帝、清文宗咸丰皇帝、清穆宗同治皇帝，还有清德宗光绪皇帝，都是21个字。接下来咱们过了神道碑亭，继续往后走。过了神道碑亭，前方红墙黄瓦的建筑群就是景陵的陵宫区了。前方有3路3孔桥，过了石桥是龙文门，龙门两侧是东西朝房，在祭祀时准备瓜果茶点的地方。东西朝房后的后方还有2座小房子，这是班房，在当年是八旗官兵守灵休息的值班室。接下来咱们进入景陵，在走到龙门之前，咱们先聊一下匾额，因为一会儿要聊景陵的另一个首创，就是关于匾额上的字。其实我说匾额严格来说是错误的，匾和额是有区别的。简单的说，横为匾，竖为额，有时额也称为斗匾，也就是说皇陵、龙文门、龙文殿还有明楼的上方悬挂的都是额，或称斗匾。在景陵之前的清皇陵，斗匾和碑上的汉字都不是皇帝亲笔御书的，而是由大臣代写的。从景陵之后就发生了改变，皇陵、斗匾、碑上的文字都是由四皇帝书写并用宝文，这里的宝就是皇帝的大印。总之啊，自景陵以后，清皇陵、碑、斗匾上的文字都是由四皇帝书写并用宝文，成为定制。聊到这儿，有些朋友肯定会说，如果这个皇帝年龄特别小，根本不会写字怎么办？比如慈禧太后去世的时候，宣统皇帝还不到3岁，他根本不会写字。这种情况就只能由大臣代写，然后再盖上宣统尊亲之宝。大家看，这就是景陵的龙恩门。满、蒙、汉3种文字在顺治、孝陵的视频中咱们聊过。在孝陵里，满、蒙、汉3种文字故意将满文放大，目的就是显示满文的尊贵。从景陵以后，清廷不仅在口头上表示满汉一家，而且也有了行动。大家看，就是满、蒙、汉3种文字大小全部一致了，成为定制，不再过分强调满人的优越地位了。我现在已经进入景陵的龙文门内，前方这座大殿就是景陵的龙文殿，是供奉皇帝、皇后、皇贵妃神牌和祭祀的地方。在龙文殿两侧是东西配殿，东配殿是存放祭祀物品的地方，西配殿是祭祀时喇嘛诵经超度的地方。在龙门两侧还有焚钵炉，这是祭祀时焚烧纸刻的地方。只有在帝后陵才能建2座，像飞檐寝只能建1座。接下来咱们进入龙文殿，去看看殿内是什么样子的。大家看，这就是景陵龙文殿的内部了。前方有3间暖阁，暖阁内设神龛，供奉墓主人的神牌。但景陵的暖阁是关闭的，等咱们去光绪皇帝崇陵的时候，那座帝陵它的暖阁是开放的，就看得很清楚了。在3间暖阁的前方还有3个宝座，这宝座是复制品，宝座上有康熙皇帝和2位皇后的神牌。
其实，在景陵地宫内可不是埋葬着三个人，而是六个人，分别是康熙皇帝，还有四位皇后。康熙皇帝的第一任皇后孝成仁皇后赫舍里氏，第二任皇后孝昭仁皇后钮祜禄氏，第三任皇后孝懿仁皇后同佳氏，还有雍正皇帝的生母孝恭仁皇后乌雅氏。在景陵地宫内，除了葬有皇帝和皇后外，还葬着一位皇贵妃。从此，开创了皇帝陵内复葬皇贵妃的首例。景陵地宫内的这位皇贵妃是和硕颐贤亲王胤祥的母亲，敬愍皇贵妃张嘉氏。说到胤祥，相信大家并不陌生，他是康熙皇帝第十三子，就是影视剧中经常出现的十三爷，是雍正皇帝最为喜爱和信任的弟弟。前几年啊，咱们也探访过胤祥墓，关于这位墓主人，在这个视频中就不多聊了。当年雍正皇帝继位后，他的很多兄弟都不服气，就连许多宗室大臣也都持有异议，甚至在施政中遭到各方面的抵制。总之，就是明里暗里与他抗衡。雍正皇帝在继位的前后是很孤立的，当年只有胤祥从始至终与他坚定地站在一起，为他出谋划策。雍正皇帝继位后，胤祥就成为他的得力助手，对于雍正皇帝皇位巩固起到了重要的作用。因此，雍正皇帝晋封胤祥为亲王，还把很多重要的任务都交给了胤祥。不仅如此，就连胤祥的生母张嘉氏也一下子升了两级。此时啊，张嘉氏已经去世了20多年。那雍正皇帝为什么要给已经去世的张嘉氏升了两级呢？他是想把胤祥的生母啊葬入景陵地宫。如果只是一位普通的妃子，那级别太低了，葬入帝陵肯定不行。所以雍正皇帝追封胤祥的生母为皇贵妃。这样做还不够，在景陵前，皇贵妃也是不能葬入帝陵地宫的，只有皇后才可以。当时雍正皇帝就说啊，当年皇考之所以要建妃园寝，就是为了让各位母妃得以安葬此处。只有闵母妃一人，皇考下旨暂时将她的陵寝安葬在琉璃花门内宝城的旁边，之后再葬入宝城。如今我谨遵皇考的意思，将闵母妃葬入宝城。葬入宝城的妃子只有闵母妃一人，所以现在将其追封为皇贵妃。雍正皇帝这时说，将胤祥的生母葬入景陵可不是我的意思，是他父亲康熙皇帝的意思。最初康熙皇帝啊就将闵妃葬在宝城的旁边，以后要葬入景陵地宫。但咱们从景陵妃园寝中就可以看出问题，大家看，这座宝顶的下方是空的，没有葬任何人。这里是闵妃最初的葬地。从宝顶的位置看，很明显，这并不是临时葬地。当时康熙皇帝已经安葬好了闵妃，这个说法不过是雍正皇帝的一个手段而已。雍正皇帝这样做就是为了报答胤祥的忠心，同时也为了进一步笼络胤祥，让他更加效忠自己。自景陵首开皇帝陵内复葬皇贵妃的先例以后，雍正皇帝的太陵、乾隆皇帝的御陵，在他们的地宫中也都复葬了皇贵妃。我现在已经走出隆恩殿了，大家看，前方就是景陵的琉璃花门，这座门的后方是二柱门、15拱、方城明楼、宝城宝顶，宝顶的下方就是地宫了，也就是说啊，这座门的后方是景陵的核心区域。这座景陵地宫在早些年已经被盗了，被盗后的景陵一直未被密封处理。后来工作人员对景陵地宫重新进行勘探，并将景陵盗洞进行密封，禁止外人进驻。直到现在，地宫也没有对外开放。那当年工作人员在康熙皇帝的地宫里到底看到了什么？1945年，清东陵附近的一些土匪都效仿孙殿英，来了一个第二次大盗清东陵。在被盗的陵寝中就包括康熙皇帝的景陵。过了7年，在1952年，三位工作人员准备从地表的盗洞进入景陵地宫，去查看地宫内的情况。
根据一位工作人员回忆说，景陵地宫石门都是半开着，顶门石也都错位了，到了第二个旋里就出现水了，当时水到膝盖，再往里走，水就更深了。到了第三个旋里，水到胸那么深，而且凉得可怕。继续往里走是到圆旋，上方还有石雕装饰，当时发现在石门上有个洞，顺着洞往里看，旋里都是水，根本无法继续前行，里边的棺椁也没有看到。工作人员说，这次进入景陵地宫，可以确定整个地宫是实旋，石门上有雕刻，具体是什么雕刻已经记不清了。地宫墙壁上和顶部有没有雕刻，因为地宫内太黑了看不清，但最后的旋门是圆的，上边也有石雕装饰。从工作人员的回忆就可以看出，景陵地宫是由多道石旋构成的，石门上有雕刻，咱们从已经开放的清帝陵推测，应该也是八大菩萨。但圆旋是什么？圆旋上方的石雕装饰又是什么呢？由于景陵地宫一直没有清理，因此关于这些问题至今还是一个谜。也就是说，从1945年景陵地宫被盗至今78年来，康熙皇帝的尸骨还泡在水中。说到尸骨，就不得不说景陵的又一个首创，废除了火化。在康熙皇帝之前，努尔哈赤、皇太极、顺治皇帝他们死后都是火化，在他们的地宫中埋葬的都是骨灰坛子，皇家称为宝宫。从这就可以看出，满清入关后，满族人已经受到汉族习俗的影响。总之，景陵是所有清代皇陵中第一个葬入棺椁的陵寝。但需要注意的是，康熙皇帝废除火化仅限于等级比较高的人，除了皇帝和皇后外，还有皇贵妃、妃等等，像等级比较低的人还有普通人依然是火葬。而彻底将这一丧葬制度改变的是乾隆皇帝。乾隆皇帝继位后就明令满族人死后一律不准火葬。在古代正常情况下，新皇帝登基以后就要选万年吉地营建陵寝，因为皇帝的陵墓规模浩大，耗时较长，必须早做准备。而且古人认为，皇帝陵寝的位置会影响整个国家的命运，尽快选择好地方修建陵寝也是为了江山永固。可是康熙皇帝的景陵却是在他登基后15年才开始动工的，这又是为什么呢？在当时，主要是两个原因：第一，大事不断，没有闲钱；第二，斗争不断，没有精力。这里的大事，比如有灭掉南明小朝廷，镇压反清势力，办理他父亲顺治皇帝还有他母亲孝康章皇后的丧事，还有就是营建孝陵。满清刚入关后，财政很困难，非常缺钱，这些大事情就像雪上加霜，造成了财力不足。除了这些大事情，还有内部斗争，比如与鳌拜的斗争，与三藩势力的斗争等等。总之，这些大事情和内部斗争使当时的清廷没有太多的精力顾及景陵的营建，直到康熙13年才不得不把建陵之事提到日程上来。这一年，康熙皇帝的第一任皇后孝成仁皇后赫舍里氏因生皇子难产而死，所以需要马上建陵。当时康熙皇帝就派大臣到孝陵附近选择万年吉地，陵址选好后，在康熙15年2月初10日正式破土行宫。但当时正值三藩战乱，朝廷非常紧张，财政很困难，根本拿不出钱快速建陵，没有办法，只能先建地宫，等仗打完了，国家经济条件好转，再营建陵寝的地面建筑。2年后，康熙皇帝的第二任皇后孝昭仁皇后钮祜禄氏也去世了。在这个期间，两位皇后的棺椁就是停放在北京沙河拱华城内。过一段时间咱们就会去探访拱华城，到时候再详细的聊聊。直到康熙20年，两位皇后入葬的时候，景陵大殿还没有建成，一直到康熙21年才最后建成。这是景陵的又一个首创。在景陵之前的清帝陵，皇后如果先去世了，或葬他处，或停陵并宫，等待与皇帝合葬帝陵地宫。
景陵是开创了帝陵先葬皇后之制。当时皇后入葬后并没有关闭地宫石门，只是在地宫的入口处临时安了一道木门以待皇帝。皇帝葬入地宫后才关闭石门，填平隧道永不开启。自康熙景陵这样做后，后世陵寝也都采取了这一做法，成为制度。最后咱们总结一下景陵的首创，一共是有八个。第一，首称功德碑为圣德神功碑。第二，首创功德碑双碑之制。第三，首创额碑由四皇帝亲写并保文。第四，首创额碑满蒙汉三种文字大小一致。第五，确定了圣德神功碑亭、神路桥、石像生、台楼门的相对位置。第六，首创废除火化，葬入棺椁，实行土葬。第七，首创皇后去世后先入葬，石门不关，等待皇帝。第八，首创皇帝陵，复葬皇贵妃的先例。康熙皇帝明爱新觉罗玄烨是清世祖顺治皇帝的第三子，他八岁登基，十四岁亲政，十六岁秦鳌拜，二十七岁平定三藩，二十九岁收台湾，三十五岁收复雅克萨，四十三岁平定噶尔丹，在位六十一年，是我国历史上在位时间最长的皇帝。康熙皇帝在位期间，经过多年的南征北战，稳定江山社稷，结束国内战乱，维护国家统一，阻止了外敌入侵，奠定了如今中国疆域的基础，功勋卓著，因此被后人尊称千古一帝。在公元1722年，康熙皇帝驾崩，终年69岁。后来雍正皇帝啊，在大臣们所拟定的灵名中选出景字。当时雍正皇帝和给他父亲康熙选庙号一样，拿针刺破中指，用鲜血将景字圈定。就这样，康熙皇帝的陵寝称为景陵。用鲜血圈定陵名，这在清朝陵寝史上是唯一的。景这个字有大而光明之意，以此宣扬康熙皇帝的功德。